好，各位老师、各位同学，还有在路上，大家好。然后我们是第5组，然后 CCC， 然后因为名字太长了，叫 Trading Research， 然后所以就简称 CCC。然后因为我们就是觉得用影片比较能够呈现我们这一组的概念。那其实我们这个网站啊，主要就是第一个，它有3大功能，第一个就是平台整合，然后第二个就是它有非常可爱的宠物，就是它可以饲养纸娃娃。然后接下来它还可以做各个平台互动，就是因为我们现在整合了就是扑浪和就是 Facebook 这两个界面，然后所以透过我们的 CCC 系统呢，它可以就是每个各个不同可爱的宠物就可以就是和好友互动这样子，然后这大概是我们主要的框架。然后其实主要就是大概有平台整合页和宠物的家，那这边就我们有一个纸娃娃系统，然后同时我们也有好友功能，然后可以看就是好友在留言板上互动这样子。那其实就是我们每个账号会对应的宠物，那这个宠物呢，其实就是使用者他可以自己选择，就是自己想要的配件这样子。然后这边就是我们的纸娃娃系统，对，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然后我们也可以跟宠物做各种不同的互动，比如说就可以摸它、玩它这样子。那纸娃娃系统的话，可以分为就是有身体的部分、头饰的部分、眼睛的部分，还有嘴巴的部分这样子。然后另外一点就是，我们一开始也是预设每个人会有不同的家，所以根据你选择哪一种宠物，就会有各种不同的家这样子。然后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 demo。那因为这边是怕网速的问题，所以我们这边的 demo 部分主要是我们设置就是那个扑浪同步的部分，扑浪和脸书同步的部分。那首先我们就先登录我们的系统，然后接下来我们就会看到这边我们会提醒你说，我们现在没有同步脸书，也没有同步扑浪。那同时我们可以在下面有个新增留言的部分，就是你可以自己选择你是否要在脸书还是在扑浪发文。好，那接下来我们就要开始在我们的设定页面这边进行同步。那在这边我们会用扑浪授权的方式，就是这样的话，你们的个人资料就不会存到 CCC 里面，所以就是不会有隐私的问题。然后接下来我们就会进行授权 ，OK， 授权成功。然后我们在这边打勾，然后按确定的话，就是证明就是说，希望在我们的首页显示我们要同步的扑浪。OK， 现在我们已经同步出来了。那我们现在来测试发文的部分。那我们就是把 Facebook， 因为还没有同步，所以我们就先把那个 Facebook 的选项选掉，然后在这边打，就说 OK， 在 CCC 测试。好，抛上去。然后接下来，没错，它已经在上面发文成功。那我们接下来要到扑浪的本身的网页上面看看它到底有没有成功。好，重新整理，没错，它也成功了。那我们现在就是反过来，就是因为有可能是可以从 CCC， 可是不能从扑浪。那我们从扑浪这边发文设置看看 ，OK， 这边一定看得到。那我们到我们的系统来看一下，好，重新整理，有，在这边也成功了。那我们因为刚刚是从这边新增留言部分，那我们现在直接在这里回复，就单个每一则讯息的回复。那当然在这边是可以的，然后那我们再到扑浪那边。就是它的官方网页看一下 ，OK， 它这边也发文回复成功了。那接下来就是我们要同时显示 Facebook 和扑浪的界面的部分，因为 Facebook 之前已经授权过了，所以现在直接就打勾，和扑浪一起打勾，然后它就会2个同时显示，所以使用者是可以自己显示说你什么时候想要同步哪一个平台这样子。OK， 现在那个 Facebook 的界面已经出来了。那这边新增留言的部分，我们就直接，因为它也是可以，因为我们既然这边有选项嘛，所以就证明我们可以同时在扑浪、脸书就是同时发文，对，然后按确定。因为其实扑浪的那个脸书的资料库比较大，所以可能要等一下，然后就确认一下 ，OK。然后现在这两边都已经2个平台都同时发文成功了。好，以上这就是我们关于这部分的 demo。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纸娃娃系统，因为这是算是我们的卖点吧。OK，
然后这是我们目前的界面，然后是因为这个账号它是并没有那个整合的。那我们的主要系统就是在就是穿衣服这个地方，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就是哦，有好多种眼睛可以自己选择。对，好，那我们选这个，然后再换一个随便一个嘴巴好了，白色。然后我们这边的动画的话，就其实它是会随着我们的换了任何东西，然后做不同的动画。对，那我们现在再随便换一个比较丑的嘴巴，有点奇怪，没关系。然后你看我们的动画也是会随着它。那对了，我们这边比较特别，就是我们有一个加好的功能，比如说我们的组员啊，石宇，然后他的账号是。然后这边我们就可以新增好友，然后同时新增好友的话，就是对方，这是我加他，然后那现在如果别人要加我的话，都可以。你看我现在这边有3个人要加我，好，那这个旺旺是谁我不认识，那我去追。好，那我这2个人我认识，那我确认 ，OK。然后接下来在我们的好友的部分呢，好友部分这边就新增2个人了。然后同时我们也可以到别人家去玩，然后在别人家玩的话，我们这边也可以，就是打一些留言让他们互动这样子。OK， 好，这就大概是我们这组的 demo，谢谢大家。